Hello，大家下午好。哎，早上还是早上，差不多要下午了。提早一点开播，因为等一下我要出去忙啦。OK， 今天在我身边的这个就是我的妈妈。昨天大家听我在公司分享了我妈妈的见证，但是我觉得我讲是没有这么精彩，让她自己讲啊，应该会比较精彩一点。来，妈，你跟大家讲一下。你去越南的时候，要回来的时候，为什么会生病？我淋到水，淋到雨，淋到雨了，变了发烧发冷，然后人家很辛苦，我差不多不可以过飞机，我刚刚顶啊，刚顶不要给他知道，不是他讲不可以给我过。所以他不可以回来。他不会回来，他弄到他们通通不可以回，不好咯。我感恩顶到过了那个卡丹了，哇，整个晕倒了，差不多要晕倒了，走不到路。他们两个抬着我，一个手一边抬着我，一个是我姐姐的孙啊、女儿啊，抬着我，抬到我上车咯，我的孙来载我咯。载到你过后去哪里？载到过后我去看医生，马上去看医生啊，马上去看医生咯。看了医生怎样？回到来看了医生，吃了那个药，还不会好咯。回到来你不是马上躺在那边不会动咩？是我躺到不会动，但是我也是咳嗽很厉害，咳嗽到不会好，哇，很辛苦，哇，一咳嗽来我的差不多要命给他了，我的那个。喉咙跟松口很辛苦啊，辛苦到我差不多要晕呆了，要晕倒了，要晕倒了。然后你吃药不会好咩？不会啦，吃了马上那个医生讲2天是不还好，要我叫去多看多一次。我讲哎呦，看到他的药我都怕，吃到我的碗坨这样又不会好。我都想不要去了，我想要去别的医生了，我不要去那个了。但是我女儿回来，马上给我吃这个东西，我吃了，我马上那个喉咙不会痒了哦，真的很好哦。哇，我停了哦，又不会咳嗽哦，咳嗽就少了啦。还有一点点啦。你当下咳到很够力的时候，吃2包，发生什么事情了？发生了没有这么咳嗽了咯？马上 stop 掉很多，对不对？马上 stop 了很多咯，真的很有效的，这个东西很好，弄到我呢，哇，不会辛苦了咯。马上我会可以吃一点点东西啊，不是我胃口都不好啊，不吃东西啊，要呕啊，吃不下，我都很辛苦这样呢，我都知道了。他给我吃这个，哇，我都马上有一点精神了，不会很痒了，又可以吃一点点东西了咯，我又可以吃饭了哦，不是我都吃不下，那个饭我吃到我都差不多要呕出来，但是我吃了这个不然喉咙不会痒啊，我马上可以吃一点点饭咯，吃了我都不会这么厉害，辛苦晕咯，因为我没有吃到东西嘛，我吃到他东西停了，我马上可以吃饭了。但你隔天你那天吃了，一共吃了4包嘛，对不对？然后你隔天吃的时候不要进来，吃了隔天吃了之后是不是也吃多？隔天也是早上吃多1包，晚上也吃多1包，然后你身体怎样？吃了不会咳嗽了咯，马上好像停了咯，一点点有啦，还有一下子。然后你隔天吃多2天了之后，是不是？你是不是很精神了？精神了。整个人药也没有吃了，对不对？没有咯，他的药我那个西药我都没有吃，我不要吃，我迭代那个药水我都不要吃了，一点点我都不要吃，吃到我都要呕出来他吃雪乐多吃好了啊，你听住啊。我不要吃那个药了，我吃这个雪乐多，这个雪乐多 number one。还问我，他隔天还问我这是什么来的，这么这样好的讲对吧？我也不知道什么，我讲哇，你这个东西是什么来的？我讲这么好的。我女儿讲 very good， 我讲哇 very good， 真的我吃下去真的 very good， 但是我不知道什么，我问她了 very 多
喜乐多，喜乐多，喜乐多，西绿豆啊，这个日本的100%进口的，哦，所以这个真的很好咯，真的 number one 咯。 number 啊，我吃下去真的很好哦，我药水都不要吃了哦，药我都不吃了，哎，躲龙啊！我吃这个还好啊，这个有对我还身体还好，对我健康还好，吃那个药吃到我又晕倒了。对对对，所以呢，许罗多其实是帮助因为你的身体的免疫系统下降，跟在你生病的时候这个巨噬细胞是绝对可以的绝对可以帮助到身体的免疫系统提升。所以人在生病很严重的时候，就是因为免疫系统下降的下降，所以这一个是帮助免疫系统的。So 今天现在下个月我们才开始会热卖，所以大家要留守了，要的话快点来给我写 order 了哦。OK， 所以我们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拜拜。